氣氛好好。新地旗下 Mikiki 場內匯聚超過30間各地人氣店，近月多個全新人氣食肆進駐，包括日式火鍋、提店良日涮涮鍋、一環拉麵、吃茶3000等等場，有着中西日韓台及港式等豐富環球菜式任你擇，是相約親朋好友吃飯相聚不二之選。商場邀請到本地人氣街頭樂隊 The Flame 日前來臨，即場大展後，以音樂打造自助氛圍。作為寵物友善商場之一， Mikiki 舉辦了珍稀爬蟲展及寵物市集，搜羅各式寵物、兩棲爬蟲動物的用品，包括零食、服飾、飾品、擺設、衣設計等等。寵主可以為愛寵選購心儀禮品及品為他們扮靚。2012年成立的樂隊 The Flame 現時的成員為主 Kit 鼓手 Shijai、吉他手 Ken、貝斯手 Hoyan。商場日前邀請了 The Flame 前來舉行小型樂會大展歌喉，深得樂迷喜愛。由即日起至5月31日，場特別推出滋味美食賞活動，夥拍場內人氣食，大派總值逾100萬港元餐飲優惠，為迎接啟德區有大型動場館啟用，透過 Mikiki 睇 show 請你食飯 The Point 會員凡出示當月定場地舉辦的展覽及大型活動門票，即上100港元餐飲只優惠券。另外，場內餐飲商戶消費並儲滿指定花，再上150港元零售電子贈券組合，慳上加慳。